我今天问了阮玉姐姐喜欢什么类型的男生了，他怎么说？她说有点累了。她说她喜欢嘴甜的。他说他喜欢嘴甜的。不过这里有一个亲情提示哈，我觉得你装高冷也不能装过头了。阮玉姐姐喜欢的可能是是什么？可乐。好，这样既高冷又嘴甜的。既高冷又嘴甜的，一个人可以既高冷又嘴甜吗？这个要求确实挺难为人的。不过，我有个优秀的模板可以给你参考。什么模板啊？小许恋爱课堂开课了，包教包会经济实惠，1对1辅导，只需要666。过去了。什么模板？说一下。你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要过一笔零花钱去看演唱会吗？记得呀。然后呢？我们家灿灿在舞台上的气质就是非常多变的。他在弹唱抒情歌的时候，既优雅又高冷。抒情歌。对，抒情歌优雅、高冷、高冷，就这样。这样。这样。哎呀，怎么这么笨呢？你应该是什么样子嘛？就这样。这样高冷。对。他在说唱，他在跳舞的时候，就是既霸气又酷炫。既霸气又酷炫。霸气，酷炫。霸气，酷炫。不对。不对。霸气，霸气，酷炫，酷炫。这个。哎，对，这个是这样，就是这样。你太牛了。还好吧？还有，他跟粉丝见面的时候就非常的亲切，嘴巴又特别甜。小帅，我应该怎么说才帅？嘴甜。嘴甜，嘴甜，嘴甜。今天发型不错哎。小帅，就是这样。然后，我觉得你可以在网上搜索他的视频，好好的模仿一下人家。所以你刚刚说的到底是谁呀？哎呀，忘了给你介绍了，人家叫李时灿。李时灿。所以你的意思是，我给你的零花钱你都拿去给了这个人，现在你还让我去模仿他，讨你阮玉姐姐的欢心？没错，在模仿的同时，你还要记住6心法则，要有你的细心、耐心、忠心，让他感受到你的诚心和专心，从而看到你的真心。我看你是没有一点良心。看手机。你怎么把学费给撤回了？我不光这个学费撤回了，你下个月的生活费、下下个月的生活费都给你撤回了。哎，不是你，莫名其妙。大家别八卦了，作者会把这个故事写出来，就说明已经跟现实里的男主没什么关系了。那不然怎么给男主取名叫贺时迁？这不就是庆贺时过境迁的意思吗？没有什么过不去，只是再也回不去。
喂，出来喝酒吗？喝这么多了，你不要命了？啊？你昨天不是刚因为胃病住院了吗？没有什么过不去，只是再也回不去。你好，你是喝这酒给你毒哑了？哎，从我坐到这块儿你就开始这么闷头的喝，几点了？你有没有考虑过我这个作息正常的养生达人是不是会困啊？你还不了我走啊？哎呦，别喝了，你不聊我真走了啊？聊什么呀？聊你相亲对象了。啊？哎呦，我大宝贝，你因为这事儿啊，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我跟阮玉那次相亲从开始就是结束了，没到5分钟，人家都成我客户了。你天天跟人家甜甜蜜蜜的，又炸年糕，又挎着大洋在打视频电话的啊，这关系怎么到我这儿只字不提了？提了有什么用？那你什么都不提，我怎么这帮你分析到底能不能有可能性啊？你们俩中间到底有什么隔阂呀？你就说呗，你这急死人呐！我要是说了，别惊到你下巴。哎呦，来，我听听，到底什么天崩地裂一样的故事，能惊掉一个30岁人的下巴？哎呦！照这么说，当初你还没等看清人家长什么样呢，你就喜欢了？那当初你怎么不直接表白试试呢？我们家当时的情况，你还不清楚吗？从楼里给我滚！一家子吃人血馒头的吸血鬼！说谁呢？老子他妈说的就是你，杀人犯的帮凶！那你现在怎么想啊？知道。其实我不怕他没东西，怕他动东西。明白。单恋不可怕，可怕的是，过了很多年以后，有人告诉你，其实你们俩本来可以在一起的。你知道在小说里边，男主角的名字叫后世谦。后，庆贺的意思。时迁，时过境迁，所以就是庆贺时过境迁的意思嘛。兄弟，咱这是现实生活，啊，不是拍电视剧的，不是这么简简单单的黑底白字一行，10年后就轻描淡写的就能划过去的。我也不相信阮玉现在对你就是一点喜欢都没有。但是你听说过一个词吗？假性喜欢。什么是假性喜欢？我给你讲一故事。我有一哥们儿，以前在上大学的时候，刚开学不久呢，他跟一姑娘就互相看对眼了。
但是俩人谁都没有说破这件事儿，直到快大学毕业了，才听别人说，哦，原来这姑娘也喜欢他。然后呢？后来我这朋友就疯狂的追这女生啊，俩人就好上了。但是好上了之后，他就发现了不对劲儿，因为俩人根本对对方谁都不了解，他们俩在互相看对上眼儿的时候，完全就是陷入到自己的脑子的那种对对方的幻想当中了，这就叫假性喜欢。后来我的这个朋友呢，就跟我说他在疯狂追这个姑娘的时候，完全就是陷入到一个遗憾和执念的那个漩涡当中，上头了啊！他就想着，如果我现在不追的话，再错过太可惜了。等他冷静之后分手了，他也后悔，他当初不够理智，因为本来双方在对方心里都留下了一种很完美的样子，他这一个不冷静，就把所有的美好全部撕碎了。所以兄弟，我想提醒你，有些时候有遗憾未必是坏事，你抓住了，他也有可能会后悔嘛，是不是？凡事先考虑清楚了，再行动。行动。行动。我说这么多就听见俩字儿：行动。喂，上哪儿去了？穿上，回公寓了？去他家。去阮玉家？你干嘛？我不是刚跟你说冷静，别冲动吗？你干嘛？你要表白去啊？挂我电话。照这么说，当初你还没等看清人家长什么样，你就喜欢了？老板，银河帝国第3期到了没？哎呦，姑娘，你来晚了啊！就一本刚被借走，啊，就里边那个帅哥借的。看校服好像也是你们学校的吧？哦，要不你跟他商量商量？不过他好像在睡觉。还是算了吧，等他看完了以后我再看。也行。天气这么好的周末午后，能看着自己喜欢的漫画书睡觉，太舒服了。人生嘛，就该反复活在这些美好的瞬间里。是。加油！加油！徐怀松，你可以的。你好，你好，请问您是阮女士吗？对。你好，我是咱们小区的物业经理。是这样的，今天凌晨呢，有一名醉汉在您家楼下出没，他没有骚扰到您吧？醉汉？骚扰？没有哎。啊，那就好。咱们夜间呀，务必要锁好门窗，注意安全。嗯。后面呢，我们也会加强这个小区的保安巡逻。如果有什么事情，可以第一时间给我们打电话。那不打扰了。您稍等一下。请问那个醉汉现在找到了吗？昨晚就已经被带走了。那就好。这个说起来也怪瘆人的。
那名醉汉呢，就在您家楼下，对着那棵树，来来回回的，一会儿说话，一会儿唱歌跳舞。这是什么变态行径啊？李时灿，我也可以。哇，李时灿现在已经这么好了吗？哪个狂热的男粉大半夜别吸啊？难道就是那时候？那李时灿的粉丝干嘛到我家楼下来追星啊？那谢谢您了。那不打扰了，告辞了。辛苦。你啥的？深夜清吧陪人买醉，没什么特别的感受，就一个字：数。横折，横，竖撇点，横。困。刘律师还挺幽默。两位律师，请教你们一个问题：你们知不知道对付不法分子的办法？如果半夜有醉汉来骚扰的话，应该怎么应对？什么事儿这么开心，猫哥？这事儿你别问我，你得问当事人，你宋哥呀。说现在咱们律所这么闲吗？啊，法律咨询业务一点都没有吗？如果是这样，对吧？咱们实习律师可以不要了。有哥，我今天10几个单子呢，我去忙了。张姐，我闲，不然你跟我讲讲。你怎么闲呢？一天这么多家暴案，然后还有那些工地上的纠纷，我这点小事儿，不浪费你的时间了，我先回了。哎，多小的事儿啊！你这么一说，我就更感兴趣了。张姐，感兴趣啊？我给你看啊。你看这个视频里边的男子，跟我们许律有没有那么7分相似之处？加油！加油！徐海总，你可以的。人还是要理智一点，理智，对，人设很重要，我们不能打没有准备的仗，所以要仔细想想那几个关键词：优雅，优雅，高冷，对，高冷他喜欢，高冷，高冷。除了高冷之外，还有一个唱跳。李时灿唱跳，还能有多难？还能有多难？我就不信李时灿唱跳我不行。李时灿，我也可以。物业吗？我刚刚这洗衣啊，发现咱楼下来一个喝大的，他正在发神经呢，你们赶紧过来啊！啊，抓紧时间啊！优雅，高冷。唱跳，我可以。阮玉，我来了。哎，去哪儿？哎，还问什么问呢？赶快拖走吧！哎，不是，哎，什么意思？哎，不是，哎，这不，哎呀，
不像7分。那怎么这也得有5分吧？最多2分。3分，3分总有了吧？我看得有10分。跳得不错呀，不出道可惜了。可惜了，张姐都说可惜了。阮玉，我已经跟我比较熟悉的警官打听过了。昨天晚上你们小区的那个男子呢，就是一个失恋的伤心人，因为酒喝多了，把脑子给喝坏了。警察叔叔呢也给予了批评和教育，这个你可以放心啊。他现在应该已经洗心革面了吧？放心啊，不会有别的事儿了。哎，你也真够背的啊！你刚要摁，就被物业给摁那儿了，可惜了。不是可惜了，是幸亏。咋的呢？在许律师这儿啊，情场如法庭，要杜绝一切不合时宜的冒进，不到一锤定音的时候就不能着急落锤。但这个情场呢，毕竟不是法庭，法庭讲的是证据，情场讲的是拉锯。任何一段感情都是一场拉锯战，情场如战场。走喽，到工地蹲人去喽。收脚了。对，许我也多说一句啊，我觉得这真的谈恋爱这事儿，你千万不能像打官司那样，你要非要万事俱备，一击必中才出手，那对象不是被别人抢走吗？是吧？你还不走吗？啊，好行，我多嘴，我接着去忙去了，拜拜。他真的是越来越可爱了。一击必中。他现在应该已经洗心革面了吧？放心啊，不会有别的事儿了。没有什么过不去，只是再也回不去。这么酸的话，我什么时候使滑铁卢赞啊？刘律师、许律师，2位为我的案子忙了这么久，辛苦了。今天如果方便的话，我请2位吃个饭吧。看来阮玉一切正常，没有看到你那精彩的视频呢。行啊，吃个粤菜吧。这家店可以吗？许律师大病初愈，这家比较清淡。阮玉要是知道大病初愈的许丹律师昨天晚上是怎么折腾的，阮玉，对不住啊，晚上我有一个相亲，就不过去了。你和许律师好好吃吧。我跟他怎么样？够仗义吧？真相亲还是假相亲啊？当然是真的了。咱俩各自努力，顶峰相见，最好是啊。我劝你一句吧，晚上跟阮玉吃饭呢，就别喝酒了。喝完酒，有些人的这个酒品呢，少了刘律师，怎么感觉怪怪的？豉汁肥肠，这也不像高等人士吃的东西啊。脆皮烧鸭，他刚刚出院，应该吃不了这么油腻的吧？不过这个烧鸭看起来好好吃哦。皮蛋瘦肉粥，皮蛋不行，腌的伤胃。手抓扇子吧，手抓不行，吃相不文雅。牛肉也不行，太不容易消化了。蒜蓉不行，味道太大。海鲜也不行吧？万一他胃里要是有炎症呢？掌中宝不行，吃起来太吵了。点好了。
点了半天，2个人就点了2碗粥啊。男人嘛，10帅抵不了1扣，连帅又不能当饭吃。许律师，你不用替我省钱的，咱们可以再多点一些。够吃。最近还有史军再来骚扰你吗？没有了。自从上次发律师函以后，就消停多了。那你最近会经常看网友评论吗？偶尔吧。我现在心态好了很多，许律师不用担心。哦。一般大家都觉得，在网络上点个赞、回复个评论没什么，但是涉及到官司，这些行为还是会代表当事人的某些立场。我还真手滑点了个赞，不过马上就取消了，这也会影响官司吗？点了什么？开庭在即，不能节外生枝。不过跟案子也没有什么关系，就是一些伤春悲秋的言论。那既然这样，为什么取消啊？因为那句话说什么再也回不去了，我觉得有点太矫情了。我虽然也是写言情小说的，但也接受不了这种风格的文艺。那就好。你说什么，许律师？我说，那就好好喝粥吧。不是你先跟我闲聊的吗？不好意思啊，许律师。哎，阮徐，你看那天那个喝醉酒的男人，哎呦，太滑稽了。这个醉汉怎么看起来有点像？醉汉？像我？不是，就是身形看起来有点像。徐律师，你这么自律的人，怎么可能喝这么多酒？就算喝了酒，也不可能是这样的酒品吧？这视频画质还挺糊，不能因为穿的是西服，就随意指认是谁。另外，给你一个建议啊，回去之后可以告诉你们物业，让他们加强一下小区治安的管理。这个人应该就是李时灿的粉丝吧？我看他跳的，像是李时灿的舞。不过真是有点滑稽。先吃吧，粥凉了。李时灿就跳得很好啊。术业有专攻嘛，他毕竟是专业的唱跳歌手。徐律师，你也认识李时灿？这话应该我问你吧？大明星谁不认识？但是能跟大明星坐在同一个屋檐下，同一张沙发上，关系不浅吧？你说上次啊，我跟李时灿在他成名之前就认识了，我们是大学校友。不止吧？你们还是同乡，不是吗？我记得李时灿好像也是苏轼人嘛。是。高中就认识啊？那倒不是，他是苏轼2中的，我是。那你是苏轼几中的？
对不起，许律师。没关系。我来，不好意思啊，没事。好，谢谢。许律师先吃吧，粥要凉了。那你可要好好感谢那位壮烈牺牲的水啊！你还笑？你说这许怀颂常年在国外的人，他怎么连李时灿是苏轼人这种事儿他都知道？这李时灿现在是不是有点太红了？这也不能怪人家李时灿，那毕竟你主动 Q 了他嘛。不过我总感觉许怀颂对李时灿好像有点意见。哦，我知道了，肯定是因为上次你跟他那个误会，人家许怀颂不都报警了吗？也是，不过跟许怀颂聊天啊，到处都是坑，一坑未平一坑又起的。我以后还是得少单独跟他见面，不然我感觉我迟早都要露馅。哎呀，要我说呀，你呢，与其像现在这么心惊胆战，不如勇敢一把，直接摊牌。你心里要真不在意许怀颂了，就让往事随风，换你现在心态轻松。OK？ 这跟在不在意许怀颂完全是两码事儿。我那是不想撕下我青春期的遮羞布，让它那么赤裸裸地暴露在阳光底下，太羞耻了。爸妈，我回来了。哎呀，女儿回来啦！哎呀，给它关了。哎，今天做什么好吃的吗？明天不是冬至到了吗？是不是裹点冬至团？你喜欢吃的。太好了，那我要配那个桂花冬酿酒来喝。没问题，妈懂了啊。我洗手来帮你了吗？哎呦，别闹了，你帮什么忙呀？碍手碍脚的，是不是啊？给我积极性。哎，妈妈，我爸呢？你爸刚才还在这儿呢。玉回来了。爸，哎呀，今天有口福了。妈妈辛苦了。走，咱们到院子里晒晒太阳。妈妈，我先跳去了。真走了，你们两个就不管我了。太舒服了，这天气。最近跟小刘联系了吗？又提。上回我就跟您说了，我跟他不合适。不是爸爸说你，律师这职业挺好的，万一哪天你碰到麻烦，他还能替你出头。爸，您就这么盼着自己女儿碰上麻烦事儿啊？哎，你这孩子，怎么听不出你爸好赖话呢？就是。哎，对了，玉玉，我跟你妈商量着，这2天想回趟苏轼。那可不行啊，这2天总是刮风下雨的，也就今天是个难得的大晴天。您这到时候来来回回的跑，又要犯风湿病了。这房子虽然很多年没住了，但是冬至还是要回去扫扫尘的。对，正好你妈也总惦记着，想趁机回去看看。那行啊，我陪我妈回去，您啊就在家歇着，这样我也好跟妈妈一起过过2人世界。你这孩子啊，真的是这么大个人了，这不跟男朋友2人世界，跟妈妈2人什么世界呀？对呀。行，哎，那我也只能不得已而为之。那我就是心向往之。那我也只能是听之任之。好，好。行了，你俩甜蜜会儿。天气也太好了吧！哎，要不跟小刘打个招呼？这年轻人呐，就得多接触、多来往，才有继续往后发展的可能。你忘了咱俩年轻那会儿？你这女儿啊，她但凡能有你半分功力，
我至于操这个心心？随谁啊？嘿，随我吗？哟，哎呀，我曲阿姨给我发消息了，真是心里还惦记着我，这么好的事儿都想着我。这好像是有的人被诉了之后，也好长时间没见着阮玉了，也是，没什么机会见。你这不像我，你看，人家都主动约我。哎呀，这最近我这脖子可紧了。哎呀，可能是工作太累了。累着你了。哎，对对对，就这儿，再使点劲儿。哎呀，给你吧。哎呦，手法还行啊。小刘啊，上次你说你经常去苏市出差，不知道你最近有没有计划？可以顺路送我和阿玉去老房子收拾些东西吧。如果打扰了，不必强求啊。下次有时间到阿姨这里来吃饭。这样吧，这件事情呢，就全权的交给你负责。你随便回什么都行。你直接跟阿姨说我没时间，或者你直接跟她说我跟她女儿性格不合，水火不容啊。为了兄弟的幸福嘛，我损失一点人设没什么关系的。还有件事儿，咱公司旁边的那个婚介所呢，下个月到期了。我想的是什么呢？咱把它租下来，正好扩建一下咱们律所的这个规模，大敞亮。荣幸之至，明天正好我去办案，明天晚上交给我安排。明天晚上我有约会。上次婚介所介绍的啊，你确定一个连房租都负担不起的婚介所能负担得起你下半辈子的幸福？房租靠金钱支撑，爱情不是。明天白天耽误不了你太多时间，当然也不会耽误你晚上的幸福。怪不得让我不用买高铁票，早知道是这个顺风车。不好意思啊，刘律师，麻烦你了。这有什么麻烦的？顺路嘛。你是真的要去苏市办案子吗？对，走访。有一个当事人的老同学，恰巧也在苏市。连老同学都要走访，真是怪辛苦的。哎呦，可不是嘛。有的时候这当事人啊，特别难缠。哦，对了，阮月，我看你给我发你们老家的定位，哎，跟许怀颂的外婆家离着很近。许怀颂，我妈带过许怀颂半年的语文，她不会还能记起来吧？那岂不是要穿帮？是吗？这么巧啊！哎妈，我们到了以后，你要不要去吃那个？哎，许怀颂这名字怎么听起来这么熟？一点都想不起来了。没事，阿姨，想不起来咱不想了，不是什么重要人，您记住我就行。记得你。哎，你说这是不是啊？这人上了年纪之后就是不一样啊！以前的小巷子里边那七七八糟小孩，我都记得清清楚楚。还有之前教过的学生，哎呦，现在真的是好多都想不起来喽。没事妈，我现在记性也不太好。看，少打点电脑吧你啊！你们俩继续聊。我跟你说啊，他们母女俩我都已经安全的送到了，你放心吧。顺便，我再给你透露个情报吧。刚在车上的时候，我听曲阿姨说，她今天要回去和老同事们聚一聚，不知道阮玉会不会回学校看一看，你自己斟酌，好吧？哎，说起来，以后来的机会越来越少喽。怎么会？现在交通这么便利，等我回杭市考个驾照，以后你跟我爸爸想回来，我随时可以带你们回来的。你一个人开车多累啊！要我说起来，
要是我女婿来开，那是最好不过的了。妈，你怎么3句话不离这事儿？刚才在车上我不方便说，人流律师已经有了新的相亲对象了，所以以后你们少私下去麻烦他。哎呦，那真的假的？嗯，这我看小刘律师他挺积极的，妈妈还以为这……哎呦，您都跟人开口了，人刘律师呢也是个热心肠的人，怎么好意思说不呢？哎，那多不好意思啊！行，没事，小刘不合适，还有别人合适，妈再给你挑挑啊。好，好，好，您呢慢慢挑女婿，我先进去挑瓶水喝吧。嗯，去吧啊。哎，妈再看2眼。好，妈妈。老板。哎，你要什么？酱油。哦，在那儿。老板，这2瓶酱油哪个更适合炒菜啊？哦，阮老师家吧？嗯，你爸妈炒菜都用它。你看这个也可以。那当蘸料的话，哪个会更好吃一点？当蘸料的话，我看一下。哦，这个有点可以。嗯，只能当蘸料吗？可以做凉拌菜吗？可以啊，这2个都可以凉拌呀。哦，那这2瓶酱油哪个性价比更高？炒菜的话，哪个不粘锅啊？哦，那我再给你选选啊。好好好。终于看我了，但他的眼神怎么像在看傻子啊？10年，什么都变了。买好了吗？买好了。老板，我要这个。来了，妈妈。耶！天怎么还晴啦？南方天不就这样吗？一会儿下一会儿停的。哎，中午要到了，咱们找个地方吃饭去吧。好啊。你想吃什么？听你的，我都可以。哎呦，这样说起来，哎，突然想吃学校食堂的那个菜了哦。大中午的去学校食堂，不得给许怀师壮个正着吗？妈，我们去吃那个老郑牛排档吧，我好馋那口。你刚才不说随便吗？这不说不要紧啊，一说我就特别想吃那个学校食堂的那个狮子头，可好吃了。正好顺便跟郭老师啊、李老师是吧叙叙旧。这越想越高兴，就这么决定了啊！走，小馋猫吃一个果冻粉啊！走，吃食堂。伞带着，一会儿说不定还要下雨呢啊！是的，是的，走。哎，阿姨，我要3个鸡腿。哟，好，饿了。阿姨啊，那个小蔡师傅还在食堂上班吗？哪个小蔡？就是以前在食堂更新菜谱的小蔡师傅。没印象。朱阿姨啊。哎呀，我徐老师呀！哎，再打2个蔬菜。好好。来都来了，那些年没吃够的鸡腿，今天全都补回来。好吃哦。香不香？怀师，我们先走了。哎，哥，在这儿呢。怎么啦？妈，你多吃点，你吃胖点好看。刚才不又说自己要吃3个鸡腿，肚子饿了，现在又胃口不好了。妈妈一个人怎么吃得掉3个啦？许怀颂怎么也在啊？上次才逃掉他的死亡提问，这回被他看到我坐在一中食堂吃饭，对面还坐着教过他的语文老师，他肯定要知道我是一中的了。到时候他再问我哪届哪班的，回忆起一些不该回忆的。这说起来啊，妈妈年轻的时候，你爸爸就说我像薛宝钗。一会儿我把修改意见发给你啊。好，先挂了。爸，你怎么突然回来了？想回就回喽。咱今天晚上去吃
冬至的第一顿火锅怎么样？今天没空。我不信，明明现在就有空，还看我吃饭呢。谁说我是来看你的？难不成你在一中还有第二个妹妹？别东张西望，安心吃饭。很好吃的吃。我先走了。啊，哥，你又走了？看完了自己回教室好好休息啊。你等我一下。阿玉啊，一会儿我去看看李老师他们，你自己逛逛去吧。老师好。那我吃一个算了。你看那吃饭，你想吃不就吃嘛。我就知道你忍不住。哎，刘律师。哎，阮月啊，不好意思啊，我这边有一个情况，下午走访的时候碰到2个特别重要的客户，晚上我要送他们回杭市，所以我可能就……没关系，我买2张高铁票，直接回去就行。哎，别，您先别订高铁，我车上啊，其实还有一个空位，其实也够阿姨坐啊，跟我回去呢也能舒服一点，好吧？就你回去的时候自己注意安全，好吗？行，那谢谢你了，刘律师。没事，那就这样啊，哎，拜拜。拜拜。哎，不好意思啊，刘律师，哎，这怎么好意思麻烦你呢？我们自己坐车回杭市就行。哦，不用，没事，不麻烦。而且我领导都已经嘱咐过了，你们2位啊，必须得跟我车回去。这行。老板，骨折是打几折啊？哎呦，你可来了！你再不来啊，那些好货我是真给你留不住了，啊！您这么等着我，该不会是除了我，没有人要买吧？那怎么会啊？咱们这里开这么多年，你也知道啊。喏，前段时间那个小伙子还来过。哪个呀？就那个，哦对，当年和你抢银河帝国那小子，记得吧？谁呀？记不住了。行，那你先看书，行吗？一会儿再聊。行啊，您忙，老板。好。看看有什么要买的。2013年6月，正好是我准高3的那个月。老板，这本一起要。哎，好。阿玉，妈妈已经坐上小刘的车了啊，你自己注意安全，随时报平安。看看我呀，躲什么呀？您好，是林园区派出所吗？有个暴露狂在苏市一中附近的巷子里。姐姐，刚才啊，这条巷子不安全，你以后不要走了。好。你跟我走，没事儿。来，走。好了，情况我们已经了解了，我们会尽快安排相关人员去安装监控。不过接线路需要各方面配合，最快也得明天了。辛苦了。没事儿。
婉玉，徐律师，没事吧？没事。你怎么在宿舍？我陪我妈回来给老房子扫扫尘，收拾下东西。徐律师，你是回来看家里人吗？嗯。那你刚才怎么在那边？正好路过这儿，听说这边出事了，过来看看。他也是来关心这件事的。晚饭就吃这些。啊，没什么胃口。刚才害怕吗？嗯。那既然害怕，为什么还要这么做？为了让以后走那条路的人不再害怕。但下次，如果再遇到这种事，还是别多管闲事。找个人陪你一起多管闲事。哎，这俩人不是都想不起来吗？这看上去也不像是刚认识的样啊。老板好。哎呦，小伙子，是你呀！哎，今天真巧了，那个小姑娘，就那个，来了，你记得吗？我不记得。您先忙吧，我去看看书。你不记得，他没印象，合着就我自己在这瞎激动啊？哎呀，看上去还是任重道远呐。哎呀。比如去公安局找警察。刚想什么呢，阮宇，清醒点。许怀松这里是法制频道，不是言情频道。哦，今天下午的时候已经去找过警察叔叔了。今天怎么想着到一中来？哦，我就是闲逛，逛着逛着就到这儿了。许律师，你今天怎么没陪家里人一起过节啊？我不怎么过这些。也是，在国外也没有这些节气。许律师，你是高中毕业就直接出国了吗？那你当时为什么选择出国读书？家里安排。不是你自己的选择吗？那你自己想去吗？
也算我自己选的。但如果没有如果，时间不早了，什么时候回杭市？我今晚就在老房子凑合一晚，等明天那件事情彻底解决了，我再回去。那一会儿我送你。不用了，不用麻烦你了。安全第一。家里安排。我早跟你说过，我没有这个儿子，他不是我的家人。要去，你自己去。撒谎！妈，他好像跟他妈妈关系不太好，家里人安排他出国，是有什么别的原因吗？也算我自己选的，但如果没有如果，算了，反正都没有如果，追求这些又有什么意义呢？苏氏女大学生被害案，嫌疑人无罪释放，受害者家属祈求公道。别弄了，别弄了，回去写作业吧。你今天弄完了，明天还是会有的。回头我把它全都刷成红色。你要管这个案子，就不要管这个家。你简直不可理喻！不是你自己的选择吗？那你自己想去吗？又下这么大的雨啊！今天不会又回不去了吧？怎么没人接单啊？婉玉姐姐，还真是你啊！你怎么在这儿？怎么又是这兄妹俩？哦，我正准备去高铁站呢。去高铁站？对。我们正好顺路，你要不上来吧，我们送你。不用了，我再叫车，师傅应该马上就到了。这雨太大了，你快上来吧。停不了太久，上车。谢谢。随便放吧。哦，不好意思啊。安全带。哥，小
说里的谁是男主角都是帮女主角接上劝带的。不用了，我自己来就好。谢谢。今天是周末，你怎么还来学校附近了？我们来逛超市的。我哥说最近学校附近有坏人，让我绕着走，所以带我出来认认路。虽然已经被抓了，但是还是要做好防范。然后就开着车来来回回防范了整整1个小时，终于等到要接的人了。许家兄妹一把辛酸泪。一会儿先把他送回家，然后咱们直接回杭市。许律师，你也正好回去。聊天啊哥，说话啊哥，阮玉姐姐是喜欢高冷男神，不是哑巴男神啊。平时这么厉害一张嘴，关键时候还得靠我后卫戏份。阮玉姐姐，你昨天是来我们学校了吗？我听赵大说的，昨天我们学校来了一个作家，他踢球的时候碰见的，是你吧？赵大，哎，你叫什么名字啊？赵毅，车是毅，不是铁。赵毅，那居然是许怀诗的同学，幸好没多说什么。我正好去闲逛。可是我们学校好像不允许闲逛。姐姐，你怎么进来的？我可能是保安没留神，或者看我面善。圆的严丝合缝，怪不得我哥找不到扣子坦白。姐姐，你都已经来宜中了，为什么没找我玩呀？许怀诗，你以为大家都跟你一样闲？你要是憋不住想说话，背背课文。姐姐，你那个帆布包是从哪儿来的？我朋友送的。你什么朋友这么厉害？这可是石灿同款帆布包，他出活动的时候经常背的。你是李石灿的粉丝啊？我记得这款帆布包是限量发售的纪念款。姐姐，你这是什么朋友啊？好厉害！许怀诗。姐姐，你也是石灿的粉丝吗？你是不是有什么特殊渠道啊？可不可以分享给我？许怀诗，你平时在学校就研究这些？我也没耽误学习。还是？对啊，偶尔追个星，劳逸结合嘛。再说了，李石灿也算正能量偶像，对吧？就是啊，而且石灿无论是工作还是生活，都是非常积极向上的。他很有能量，也会给粉丝带来正面的情绪价值。就连阮玉姐姐都会被吸引。哥，我就说我的眼光肯定没错，他真的很优秀，很值得学习。那也不是你拿着家里的钱去养他的理由。怪不得许怀松对李石灿敌意这么大，原来还有这一层呢。前面差不多快到了，一会儿带着你的嘴准备下车。慢一点哦。哇，好大呀！小心。姐姐拜拜，拜拜，拜拜拜拜。
飞驰的星光，照着少年人如银河光。若李世灿的歌。他穿越低谷，绝地而上。小说恢复更新了吗？还没呢。心态还没调整好，还是没灵感啊？可能是停更太久，一下子思路接不上。如果没停更的话，你原本设定的小说结局会是什么？是男女主高考结束后的毕业旅行。让我看看呗。哎，阮宇，你不是已经报名了吗？哦，我就看看大家还有谁一起去。小黑，手机号1882571。我看到他也报名了。你确定要表白了？两个班一起旅行，多好的机会啊！管他是不是要出国读书，是不是有喜欢的人，只要他还单身，18岁的我就有表白的权利。我想过，不管结果如何，我都要给我的青春一个交代。讨厌，别吵了，人还没来呢。还没来啊？这套选的什么告白礼物？为什么叠这么多颗？代表我们高中生涯的1013天，一颗都不能少。1个多礼拜，叠1000多颗纸星星，爱情的力量果然伟大。你看行吗？完美。还没来，快了吧？好了，同学们，咱们就都到齐了，准备上车吧。班长，到齐了。啊，班长，那个许怀颂呢？许怀颂啊，10班的那个许怀颂。许怀颂不来了呀，他应该对这种集体活动不感兴趣吧？周俊，上车。哎，你们俩快上车啊！真的，现在前面还有座位。哦，快点啊！所以，他是对这里的所有人都没有一点留恋吗？要不先上车？许怀颂不来了呀，他应该对这种集体活动不感兴趣吧？属于咱们苏市一中14届高3 9班10班的夏日毕业旅行即将开始，希望我们能在最后一次的集体活动中能留下美好回忆。祝大家毕业快乐！好，咱们系好安全带，准备出发了。
那场旅行，女主角精心准备了一场告白，可最终却没有等到男主角的出现。所以，女主角反复推敲的告白词，从一开始就注定了不会被听见。没日没夜准备的礼物，从一开始就注定了不会送出。是不是听起来有点虐？但对女主角来说，男主角的缺席，其实也算是给了她一个答案。这应该是个 happy ending。怎么说？这个世界上最难被治愈的，从来不是失恋，而是暗恋。因为在暗恋里，没有被拒绝过的人，永远对结局保留着幻想的权利，所以就会永远作茧自缚。可一旦鼓起了所有勇气去尝试，却被彻底击垮希望，那这场暗恋就转变成了能够治愈的失恋。世界很大，岁月很长，女主角会放下男主角的。许律师，好像超速了。哦。读者不会接受这个结局的。有可能吧。不过，有些故事的结局其实早就已经注定了。创作者或许也很难改变什么。妈妈，啊，没事儿，没被拎着，我现在都已经到家了。哦，我没坐高铁，路上遇到了个朋友。行，那你跟爸爸也早点休息。晚安。他还没走吗？只会在遗憾里永恒。或许多年以后，他还会再遇到他，但在相逢时，心动可能早已被柴米油盐和时间磨灭，爱只会在遗憾里永恒。是啊，在世界文学里，往往也是悲剧更让人念念不忘。有什么理由改变结局呢？世界很大，岁月很长，女主角
不会放下男主角的。隔了多久，掌心的感情线，多想拥有另一道角度的思念，总有个理由，是你不知道的心愿。如果可以续写暂停的从前，错过一次已足够，趁来得及还可以回头，做怎样一个我，全凭你偏爱。糯米不好消化，所以我就没有放，口感上可能会差一点，要不你凑合吃。做得很正宗。数过双手，真的好久不见，说着我们才追上两人的时间，是期待太久，已遇上的浮现。徐律师，我换成了苏式的猪油年糕，你在国外应该不常能吃到吧？谢谢。哥，你们到了吗？下车记得帮软玉姐姐撑伞哦。下雨天正是拉近距离的好时机，一定要好好把握。如果没有撑伞的机会了呢？你放心，我肯定不会弃坑的。你再给我点时间，让我酝酿酝酿。好在官司马上就要告一段落了。那你和许怀颂呢，也要告一段落了？当然了，案子结束之后，他应该就要回美国了吧？哦，那这么听是个好事儿啊，之后就不用再提心吊胆，怕掉马，怕社死了。你这个叹气什么意思啊？难道你有点舍不得人家？我刚刚叹气了吗？好吧，可能是今天跟许怀颂聊到了小收结局，我自己也被虐到了吧。看来我对你旧情复燃的预言正在一步步应验。这最多叫旧伤复发吧。旧伤复发还不可怕吗？我告诉你，你现在为了艺术以身入局，你是入戏容易出戏难。你忘了你当年花了多长时间才忘记他吗？那都大学毕业之后了吧？你偶尔还会想起来。他现在就是再一次进入你的生活，又再走一次。当年是连最后一面都没见上，所以才耿耿于怀了这么久。这回好好道个别，应该就没什么了吧？怎么好好道个别？歇会儿吧，歇会儿吧。你在这，人家那儿，这受了什么气了？你这明显拿我撒气来了，不打来啊？不打了。哎呀，
哎，我说你们俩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啊？误会？我在医院，他去看我的时候给我带粥，那也算是误会。那不是你给人家发微信让人家去的吗？那炸粥和年糕呢？你不是说你饿了吗？是。刚刚说的这些都是我硬讨来的，是我自作多情。对啊。也不对。不过呢，哥们儿现在倒是可以给你一些建议。你之前不是一直让我改改我这个自作多情的臭毛病吗？哥们儿现在是颇有心得呀。我跟你讲，你呀，也别太钻牛角尖了。讨来的糖怎么了？讨来的糖就不甜了吗？有糖，你就先吃，吃完了再说嘛，对不对？也不是什么你自作多情这个事情，就是先别着急，再观察观察，看看等你不讨的时候，他还给不给你发糖？对不对？哎，你看，说曹操来信息了。两位律师，后天开庭，我们直接法院门口见吗？你明天有时间的话，来律所一趟，有些流程上的事情，我们再跟你说说。就一点都不好奇阮玉在群里说什么了吗？啊，可以，不过我上午有点事儿。刘律师，你们下午几点方便？那我得早点，下午晚点有个约。老许，你从小是不是吃意志力长大的？啊？明明那个心里好奇的很，哎，就是一眼手机都不看。我一开始就说得很清楚了，我负责背诉，你负责庭审。现在我背诉的工作都已经结束了，他现在是你的当事人。呦！假公济私这么长时间了，到头了，您开始玩上公私分明了是吧？行，你就嘴硬啊，可别硌着自己。明天下午1点啊，约了阮玉最后一次庭前辅导，这也是你最后一次有机会跟他开会了，别怪我没有提醒你哦。还来啊？继续。那你轻点杀我啊，你就多打几个回合。这才几点呀，就开始工作了？这么着急见我当事人吗？昨儿不还嘴硬的吗？想明白了？哎，那看来这昨天晚上我这舍命陪君子，没算白陪呀。你这看什么呢？哎，你没准备阮玉的庭审材料啊？那是你的工作。那即便是我的工作，那你看这些干嘛呀？这都多少年前的离婚案了，人家当事人都再婚，孩子都3岁了，你还看啊？警察归档情况，这些啊，全部啊。昨天打完球你睡公司的啊？哎呦，怪不得人家说情场失意，职场得意。照你这个干法，能不得意吗？我看你呀，就是精力太多，没地方消耗了。今天下午就要庭前辅导了，你不需要准备的吗？行，那我就感谢许的律师夙兴夜寐，啊，牺牲自己的休息时间，帮律所的小伙伴分担工作量，是我狭隘了。告辞。最近《锦绣风华》看多了吧？那剧还真挺好看。刘律师，今天的会许律师不参加吗？哦，对，他临时有一个其他的案子得处理。你放心，你这边的资料我同步都已经看过了。
没关系。哎，你不是不……下次庭前辅导，我没时间旁听，下不为例。下不为例。哦，好好好，下不为例，下不为例。哎呀，那这文件我只打了2份啊。要不然你们俩看1份？不用了，我手机拍个照就行。哎，别，那多不好啊。没事，你看1份，我们俩看1份。之前没空子硬钻，现在给空子了又不钻，真是被打击的不轻啊。那我们开始吧。有2位律师在，我相信这场官司一定能打赢。不要盲目乐观，法庭没出终审判决之前，没有任何人能够100%保证结果的唯一性。徐律师，这个案子还可能会出现意外吗？是这样啊，证据突袭这种事情是有的，但是非常小的概率。如果真有这样的情况，你放心，我也能应付得了的。不要被许律师说的话给吓到，他最近啊遇到了一些事情，极为悲观。如果刘律能少点废话，我想我会多点乐观。那咱正式开始。你这个案子大概就是这样了，阮玉。要是还有什么其他问题的话，还可以问问许律师啊。不用了，刘律师，你刚才已经解释得很清楚了。我先回了。许律师，昨天雨下得太大，下车匆忙，没来得及跟你说感谢。谢谢你送我回去。顺路而已。等一下。我好了，好了，好了，好了啊！我这就来啊。这个给你。这么好道个别？其实他最近帮我的，已经超过了一个律师的义务了。明天开完最后一次会，我给他送个礼物怎么样？28岁的阮玉，替18岁的阮玉送出当年没机会送的礼物，这个结局也算圆满了吧？明天的庭审是刘律师出席。今天以后，可能就见不到许律师了。毕竟许律师你平常也挺忙的，这段时间因为我的事情麻烦你了。虽然刘律师说不需要支付你律师费，但我还是想表达一下我的感谢。送给你。送给你。
希望徐律师你今后无论是生活上还是事业上，都能一切顺利。谢谢。谁说没机会再见了？明天的庭审，我也会来。你说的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我还想问问你是什么意思呢？一开始说不会再见了，后来又送了一个电磁表，什么意思啊？过去不值得留恋，时间会冲淡一切呗。那有没有可能会是另外一种意思呢？阮玉说，没机会再见了，是想让你主动再创造一些见面的机会。然后送这电子表，是想表达很珍惜跟你在一块儿的这些时间。你好好想想，人家为什么送你电子表，而不是机械表呢？阮玉是干嘛的？人家是作家，玩文字的，这里边肯定有用意。你想啊，你想，电代表什么？谐音，惦记，子。这就是字面意思，日子，对吧？表，你把 B 要读快了，是不是就是表？表，对不对？这说明什么？这说明你和阮玉相处的这段日子里，是阮玉必须要惦记的日子，他一直记挂在心里。哎呦，我终于圆过去了。阮玉的文字要玩成这样，他早退出作家圈了。总而言之，言而总之，你别管他送你这表是什么意思，人家送你，就是一个心意嘛，对不对？你要是实在想不明白，你别自己在这儿胡思乱想，你问问人家，这不就完了吗？兄弟啊，官司呢，我肯定是打不过你了，但是在感情这一块儿，我也算是过来人，是有点经验的。是不是没有看昨天我的朋友圈？上次我的相亲成了，我们两个是一见钟情，两情相悦，三生有幸，四世同堂呗。反正如果不出意外，我们两个。主人来电话了。
主人来电话了。珊珊，哎，我不忙啊。好呀好呀，就还是上次你订的那家餐厅是吗？好，没问题。行啊，一会儿见。好，拜拜。不跟你说了，我有正事了啊，就陪你到这儿了。你要是不相信我说的话，有能耐你就别自己偷摸的去问人家啊，你犟。你以为我是你啊？这么耐不住性子。情线，多想拥有另一道交叠的思念，总有个理由，是你不知道的心愿。如果可以续写暂停的从前，错过一次已足够。听到你说，其实你很念旧。许律师，你怎么在这儿？送你回去。只想牵我的手。这天气怎么回这么狼狈啊？这场猝不及防的大雨，就像突如其来的离别，看似没有任何征兆，其实离愁别绪的苗头，早已酝酿在萧瑟冷清的空气里。这电台怎么回回不安好心？怎么想着要送我这个？哦，我听刘律师说，你经常一忙起来就会熬大夜，我就想着电子手表可以监测血压、心率之类的健康数据，好提醒许律师你多注意身体。就是先别着急，再观察观察，看看等你不讨的时候，他还给不给你发糖。那是以什么立场送的呀？啊，出于职业道德，律师不能收当事人的礼物。如果你是以当事人的身份送的这份礼物，我需要退还。不是，你都没有收我的律师费，严格意义上来说，也不算是我的代理律师。这当然不是作为当事人送的。那是？许律师，我们应该可以算是朋友吧？当然。